Hello， 我们今天来吃脆皮豆。先吃这个红色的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打开一个绿色的，是一个小剪刀果冻。我们再打开一个蓝色的。奥特曼巧克力，看看紫色是什么？是一个汉堡串串。你们看金色像什么？是一个骰子糖。我们今天来吃大白兔奶糖，这个是榴莲口味的。